是地球人彭光伟。今天入座的来宾是人在英国剑桥的设计师 Eunice。哎，好，我们提到剑桥哦，其实大家应该都蛮熟悉的。剑桥它有全世界知名学府剑桥大学，而且根据2021年的资料显示呢，泰晤士高等教育世界大学排名，剑桥大学排名第五名。那另外一项 QS 世界大学排名，剑桥大学是排在第二名哦，它是现存世界大学当中历史排名第四九的大学。提到剑桥，还有人也会想到徐志摩的《再别康桥》，形容的就是康河美景，像是康河的城高啊，是到剑桥必走的行程。所以我们今天邀请到的 Eunice 呢，他是一位酒店的室内设计师，不过除了室内设计之外，他也设计像是服装啦、地毯啦、生活品味都在他的掌握之中。让我们来欢迎 Eunice。 Eunice 可不可以自我介绍一下？我是 Eunice， 我拥有美国 Savannah College of Art and Design 的硕士学位，从事酒店设计呢也陆陆续续有20多年了，这几年就算是半退休状态，做一些艺术产品啊，还有家庭主妇啊，比较自在的生活。是，其实我和 Eunice 是在新加坡采访的时候认识，好像有一段时间了，2015年左右吧，对不对？14年吧。14年是因为14年是我从新加坡搬回欧洲的时候。哦，对。之前就是跟你采访的。对对对。那应该是2014年那时候 Eunice 在新加坡是在做地毯嘛，对不对？我记得我那时候采访的是地毯。我那时候是在新加坡的一家很有名的设计公司叫 Jaya 的设计公司做酒店设计师， part time 工作就是做地毯设计，跟新加坡的一家地毯厂商做设计。是，所以 Eunice 他其实就是很有生活品味啊。他除了做酒店设计之外，我也看过他在脸书上有贴上自己设计的一些小饰品，像地毯就是，还有衣服你也会自己设计嘛，对不对？我曾经创立自己的服装品牌，品牌的概念就是以婚纱为出发点，就是把结婚那时候对彼此的承诺跟爱意普遍运用到日常生活中，让每一天就穿得像婚纱般的浪漫。所以我设计的服装呢，都是以白为基底，走舒适的品味，就是每天都能够穿出婚纱般的喜悦。这个品牌没有做成呢，没有，这也是一个人生经验啊，对不对？是啊，是啊。而且从 Eunice 的设计理念可以感觉出来， Eunice 他就是一个非常浪漫的人，所以我就很好奇，就是为什么你会从新加坡后来又搬到剑桥去？而且你现在已经好几年了，你是跟着你先生一起搬过来的，对不对？是啊，当初在新加坡结束工作之后呢，就搬到日本，在日本待一年之后呢，又回新加坡。那回新加坡，我先生的工作就有一个结束，那时候就想说要搬去哪里。那我是想说，我在美国也住过，亚洲也住过，就欧洲还没有常住过，所以我就建议我先生，那搬回欧洲好了，因为他也是德国人嘛，回欧洲对他来说也是很熟悉的地方，所以我们决定回欧洲，在剑桥最先找到工作，所以就落脚在剑桥。哦、OK， 原来是这样。 Eunice 他其实整个生活经历非常多，就包括在美国做酒店设计嘛，然后又到了新加坡，然后现在又到了剑桥也是做酒店设计。对啊，好，所以你可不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剑桥他现在的整个居住环境到底是怎么样子？我们很好奇，像我们没有去过英国的人，对于剑桥永远就停留在剑桥大学而已。你的脸书上你都会 po 在你的窗外美景啊，你住的公寓外面就是康河了，超美。是啊，我就住在康河畔上，这个 private 的公寓呢是剑桥唯一拥有私人的康河 view 的公寓，已经找不到这样的公寓了，因为其他靠康河边的房子呢都属于剑桥大学的，不是给教授呢就是给学生住的，一般给 private 的 residence 只有我们这一栋而已。真的很幸运的、欸、一年都是一直看着这些美景这样子。是啊，偷偷问一下，就康河畔唯一的 private 公寓的话会不会很贵？当然很贵，我们这一区在剑桥上不算豪宅，但是是市区里面公寓里面应该是最贵的了。但是你们就想要有这样的美景，所以一直住下来了。住剑桥嘛，你不依康河而居，那剑桥生活就缺憾了。那主要也是因为我们没有孩
子，那我们也没有车子，那我们又喜欢上餐馆啊，然后到 museum 啊，然后过都市般的生活，所以我们这个河景公寓呢算是剑桥里面最适合我们居住的地方。那也很幸运，我们这几年都能够在这一带找到适合我们的公寓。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说你剑桥住了这几年下来它最吸引你的地方是什么，还有你有没有到现在还没办法适应的部分？剑桥就像你说的是最高学府，而且剑桥是全世界诺贝尔奖得主最多的地方、哦、所以自然而然人是这里最美的风景。这里的人呢都是各地来的精英，除了学生以外呢 IT 生技剑桥大学教授学者研究人员都是世界精英，而且每一个人都是很 humble 很低调但是非常有智慧的人。这样会不会很难相处？不会耶，大家都没有那个架子。我在慈善店做过义工，来 shopping 的人呢很多都是教授学生啊各种人，他们都是高知识分子，都是很谦虚很朴素的人。他们来 shopping 呢都会跟你聊天啊，跟你说一下他们为什么喜欢慈善生活啊，然后都是以知性为主的一些学者们。那如果你说除了人之外呢，剑桥还有没有什么样吸引人的地方？剑桥最美的还是康河，我们住在这边的河景呢日出日落、嗯、风吹日晒阳光普照的日子都有各样的美景出现。你如果 follow 我的 Facebook 你就可以看到我拍的各种风景照。那剑桥也是一个很活泼的地方，比如说餐馆啊都会与时俱进，每一季都会出现新的菜单，因为这也是一个多元文化民族融合的地方，各种餐饮异国料理都有，很活泼很新鲜年轻。是，这是因为来自世界各地的学生聚集在剑桥大学，所以它衍生出来有这么多像你说的异国美食啊，或是不同的生活形态，尤其因为是大学所以年轻人多，所以整个生活气氛算是很年轻的这样。是啊，因为学生来自世界各地，比如说连俄罗斯战争之后还没有看到乌克兰，印度啊这些都有很多研究人员在剑桥，这样也是把剑桥的在地生活变得比较多样化。虽然还不到这里的米其林星级餐厅也只有一家，但是呢其他的虽然不是星级但是水准都还不错。那我想问一下，除了说人好相处又有康河的美景，可是剑桥有没有你不适应的地方，或是你觉得还可以再改进的地方？你也知道我们比较爱吃重 lifestyle， 所以呢餐饮方面还是可以再改进的，比如说还有很多异国料理还是可以再进驻。其实疫情过后呢剑桥多了很多空间，很多旧的商店都撤走了，所以留下很多空间还是可以有更多样化的餐饮业啊，或者是零售业进驻。 OK， 所以像你说的美食，那边有台湾人吗？或是有没有台湾人在那边开餐厅？吃得到台菜吗？台菜没有，我知道有一家一个老板呢姓梁，他在 Birmingham 有开餐厅，那我又问他是不是开到剑桥来，他说应该有可能，他是主要做客家人的牛肉面。客家人的牛肉面啊？什么叫客家人的牛肉面？其实他做也是红烧啊川味啊，但是他就是打的客家，可能是因为他是客家人、啊、OK， 所以他打客家庄的面馆是在 Birmingham 好像有开，然后他也打算就是连锁到其他城市。嗯，所以这可能是比较让人期待的台湾餐厅。是OK， 所以如果让你形容剑桥的话，你会不会有什么样的形容词来形容这个地方？或是你现在已经住了多少年了？六七年？八年多。八年多了、嗯、你会想要换地方吗？还是觉得说你未来生活可以一直在剑桥待下去？其实我们住过这么多国家，我们人生的目的就是云游，多体会世界各国各地的文化美食。但是呢我们在剑桥住了八年多，我发现这个地方除了美景除了人，英国这个地方的文化还是很活泼的，而且它一直在进步。嗯，比如说我们发现英国的电视节目是我觉得是全世界最热闹最多元最有创意的电视节目，它
常常都有新的电视剧，它常常都有纪录片，它常常有新的主题出现，所以在精神上、在生活、在知性上，它是很丰富的。这一点是可能我们搬到其他南欧国家或者其他欧洲国家是没有办法做到的。所以我们其实住了八年多，慢慢在考虑是不是在这里退休。但是英国的天气大家都知道不是最好的，所以这一点可能会让我们在思考。但是呢，就人文上呢，英国是最美的地方。是你刚刚有提到天气的部分，像这阵子啊，就是天气真的非常热。前阵子啊，就是有热浪西欧啊，或是欧洲各国，甚至野火啊，这种世纪高温，这种剑桥气温在最近也是很受不了。我记得应该是从非洲来的热浪，所以从南欧上来到北欧，应该多少也有影响到西欧、英国这些受到热浪的侵袭。我们这里从来没有热到40度，所以上周热到40度。哦，大家花园啊各地都一片干枯。哇，大家也没有预期会到这么热，对不对？是啊，所以连英国都有野火，这是很不可思议的事情。诶，之前都没有过，对不对？欧洲是蛮多野火，像西班牙、南欧、意大利都有。对，所以英国算很少，上礼拜有烧成这样。也上礼拜也有烧呀。OK， 所以你自己觉得剑桥啊，它对你的人生来讲，对你的创作有没有产生什么样的影响？你觉得这个环境有给你什么样的新的灵感？我在慈善店一做义工的时候，我就有创作一系列的用 leftover， 就是慈善店里面的廉价品啊，或者是颜料啊，这些人家不要的，来创作一系列的艺术品。那我的灵感都来自生活，都来自随手可得的材料，因为我觉得艺术品不应该是奢华的，尤其是现在环保意识抬头，全球暖化，我们做艺术创作不应该再用更多的材料去做创作，这点是我一直在避免的。所以那在做义工的时候，那时候我就是寻找手边上的材料来做创作，然后送给剑桥的朋友，这是我当时的创作，也等于是给自己的艺术治疗。因为你知道我也是跟日本艺术家草间弥生一样的精神方面的失调，我会听到一些声音，所以呢这些创作对我来说也等于是一种治疗方式。所以你觉得你在剑桥的创作啊，有跟其他阶段产生了什么样不一样的角度，或是有新的面向产生吗？多了人文关怀，就比如说因为我幻听，我会听到社会上负面的意识形态，所以我当然会比较关心弱势群体，还有慈善店的客人，除了高知识分子，这些人关怀环保意之外，很多都是弱势团体，都是一些比较没有办法负担奢侈品的弱势。在那里做义工，我也可以看到人性比较负面的、比较缺失的那一面，所以我的艺术创作就是以不做奢华为出发点，就是以关怀环境、关怀人群为主。所以这个你过去的设计的确很大，对不对？因为如果以酒店设计的话，酒店设计大概都是要朝向奢华或是顶级，属于金字塔高层的这种生活模式嘛， 对， 对不对？然后剑桥的生活，你感受到人群的温暖跟人群的这种活泼，而且年轻，所以你开始往希望大家都可以获得的艺术价值来做。就像我自己的生活，我们这几年都是消费慈善店，买都是二手品，用完之后呢再捐回去，让其他人能够在社会，所以在经济上呢比较低调，在环保意识上也比较高调，我把它称为 charity exchange。 你用完之后就再分享给其他的人，在这里他们叫做 pre-love， 之前被受宠爱的商品 pre-love， 这一点在英国是很风行的。是，所以这其实也很符合我们现在其实国际上慢慢形成的一个趋势，就是永续，就是包括你所有的东西，所有的生活应该朝永续发展去做。所谓的永续发展不只是环境上的，它包含了很多社会面向的东西，包括终结贫穷啊，包括教育啊，包括平等啊，性别啊等等，对不对？嗯，是啊，因为对别人来说你拥有过的东西就是新鲜的，你学习过的东西对别人来说是从来没有接触过的，你接触过你没有接触过对别人来说可能是接触过的，这个观念呢应该广泛的被接受跟被
学习。是，这样听起来剑桥对你的人生有了重大的转变，应该说带给你的人生有很大的新的启发跟转变，这样子。我身边平常在一起的朋友都是70岁以上的老人们，这些人呢都来自世界各地，然后都曾在剑桥工作退休了。这些人呢一周上3-4次的健身房，而且他们的体力、他们的精神耐力都比我这个53岁的年轻人还要活跃。那他们的生活都是很精彩。还有一个医生退休的，他已经87岁了，他还在做义工，而且他是老人大学创办人，他也接受女王犒赏的奖章，但是他还是不断的在做义工，不断的在帮助别人。这一点是我在剑桥里面学到最 touch my heart 的地方，就是不管你年纪多大，你就是不断的在奉献，不断的在进步，不断的在学习。是，我很好奇在剑桥的台湾人多吗？我其实不是很清楚，但是呢我知道越来越多来的人呢，很多都是生技方面 IT 方面的专才，有的可以从台湾过来，有的可以从美国过来，各个地方来的人都有。哦，所以是去工作不是去念书？哦，念书的话也是有，但是我因为不是学生，所以呢是 OK。但是剑桥的整个居住的人他应该是蛮多元化的啦，对不对？就是整个世界各国的人。剑桥它算是一个大城吗？是一个大都市吗？它不算大城，它算小城。嗯，可能20-30万人吧。是、哦、但是这几年越来越多人，剑桥的都市环境已经容纳不了越来越多的专业人才，所以它一直在扩建。而且剑桥大学很有钱，这个学校呢可能占有的财产呢就是巨大部分，而且不断的在扩建，不仅是学社、校舍、学生宿舍，私人的商业活动也是很丰富的，是一个非常有钱的城市。是 OK， 所以大家的生活水准算是蛮高的。剑桥、牛津、伦敦这3个城市算是英国里面的另类城市，就是比较高端的，是在智慧上、在经验上、在专业上、在经济上都算是前3名。是 OK， 可是我很好奇，就是因为英国2所大学、哦、就是可能大家比较熟悉的剑桥大学、牛津大学，所以你刚刚说剑桥跟牛津还有伦敦嘛，那假设我们先不看伦敦，剑桥跟牛津会做比较吗？我去过牛津2次，我的印象是牛津没有剑桥漂亮，因为康河的关系，而且我住在康河旁，我可以深深体会到剑桥的美。牛津呢大概是的1倍大，等于说 double size， 是生活品质呢也是跟剑桥一样的昂贵。牛津在研究上面跟剑桥有点区分，因为牛津比较重艺术，剑桥比较重生技，所以他在学术上还是有一些区隔。每年5月牛津跟剑桥都会做比赛，这几年都是剑桥拿冠军。所以你会以住在身为剑桥的居民为荣，是不是？当然了、啊，他们这些剑桥学生在练习划船呢、啊，都经过我家的，我每天早上都看他们在练习划船呢、啊。其实的确的，住在牛津跟剑桥的人某种程度上会有一种比较的心态、哦、是会啊，因为你也知道英国是阶级主义的，这些牛津剑桥都是特权人士，这2所大学一直在竞争，可是他们对外来者的接受度高，我觉得很高、欸、像剑桥你走到街上啊，你都可以听到各国的语言，而且人们都很和善，那本身就是一个大熔炉，一个接受各地优秀人才的地方，所以它不会有歧视，它比其他英国各地都不会有歧视的。 OK，这样听起来还蛮好的，很值得去剑桥走走看看这样子。如果我们想去剑桥玩的话， Eunice 你会推荐剑桥可以去看什么地方或是去做什么？如果只是1-2天短暂的观光行程的话呢，可以从码头区，比如说撑高一直是剑桥最热门的行程，那它有2个热门的码头区，一个就在我家楼下，在 Bridge 这个码头区是2个其中之一个更漂亮的码头区，另外一点呢是在城里面 Silver Street 那边，2个都有特色。我家这边是比较高档的，另外去有一家 hotel 就在码头区旁边，是可以到那个 hotel 去喝喝饮料啊，看看人来人往啊，还有你可以看到牛群。在剑桥市区呢，除了有河有城市，你还可以看到乡间 的牛群走来走去。哇、哦，听起来就是很美耶，悠
闲的一天的这种行程这样子。是啊是啊，我个人推荐是你可以从我家楼下的 Bridge Street 桥，就是康桥这个城市命名的地方，它 Bridge Street River Cam 然后 Bridge Cambridge， 我家楼下就是剑桥这个城市命名的地方。从这个码头区呢坐单程的船坐到另外一头，然后再从另外一头慢慢的散步，经过三一学院啊，经过圣约翰啊，经过各个学院走回来，这是最推荐的行程。这样走一圈要多久？单程的话大概15分钟到20分钟。哦，那没有很久哎、欸。不会不会，剑桥小小的，所以如果想逛剑桥大学逛一圈也是很快就可以走完。剑桥学院呢分散各地，你如果想要带各个学院呢，那需要几个小时了，因为它还有外围的地方。是 是。但是如果是在城里面呢，就我说的那个这段行程呢，半小时之内应该都可以逛完。哦，是，听起来还不错。现在英国消费有受到通膨影响吗？去英国到底贵不贵啊？现在我现在的餐厅吃下了一餐呢 ，VAT 税啊20%，算是很高了。是，嗯，20%的税加上服务费。哇，这样你一餐要吃掉多少钱？吃什么？但是税跟服务费真的蛮高的。疫情过后呢，真的什么都涨了。Official 的通货膨胀率是大概10%了，但其实呢，很多都涨到比10%还要更高的汇率。是，但即使是这样子哦，就我们先不管消费上的高不高，剑桥它算是一个宜居城市啦。对，所以 Unis 才可以住在那里这么久。我是托我先生的福，他在这边工作啊。那最后我就想问问看，讲一个剑桥的秘密，或是你觉得台湾人可能都不了解的剑桥，有没有一个角度你可以切入的，可以带我们认识剑桥一个独特的角度？剑桥还是剑桥大学为主，所以呢其实如果能够有认识的人或管道到剑桥大学去拜访 library 啊，或者是各个地方，可以吸收到很多历史上面的智慧跟经验。那如果在地理环境上呢，剑桥有一个沿着康河的行程是很多人都不清楚的，它从城里面走到就是附近的郊区，有一个叫 Grantchester 的地方，它有一个很有名的喝茶的地方，它就在苹果园底下喝茶，那很多剑桥历史上的名人都在那边喝茶。是，所以那个茶店也是历史悠久就对了。是，而且它茶店呢有各个名人的照片，就是曾经光顾过的或者是有关系的名人。是，它的店名叫什么？它好像叫 Orchid Tea Room Grantchester。好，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上网去查一查。比较郊区啦，用走路大概半个小时，从市中心走路到那个 Tea Room 大概半个小时，但是你沿着康河走过去呢，经过剑桥的一些自然保护区，其实很漂亮。是， OK。好，我们今天真的非常感谢 Unis 的来到我们这个地球人会客室，带我们从空中体验一场剑桥之旅。这时候好像就可以引用徐志摩的再别康桥，悄悄的我走了，正如我悄悄的来。对，然后灰灰依旧不带走一片云彩。希望大家都有机会去剑桥玩啦。